持续带来关心，花莲太鲁阁沙卡当步道这边最新的搜救进度。那么在昨天呢，是成功的在这个步道的0.5公里处呢，将初步研判是由新一家五口的遗体都给运送下山之后，现在在步道里头呢，是只剩下两个人是失联的状态，也就是新加坡的夫妇。而就在今天呢，搜救队出行之前呢，这个新加坡籍夫妇的这个家属呢，也来到前进指挥所这边，跟特搜队一起来讨论今天搜救的重点区域，带你一起来关心。是的，我们今天出发前哦，因为家属希望我们要厘清一些事情，所以我们刚刚在讨论了一下，他是希望我们进去有几个点哦，他们觉得有机会的地方，我们刚刚也在里面研判了，也排除了一些事项，然后今天的重点的话，我们一样分两个部分啊，第一部分还是在0.5K 哦，重型机具的话，我们会希望把整片的摊方。我们把它全部清哦，那整个再排除一次，排除掉的话，我们那边就可以整个勤务结束。然后就是往第二个的话，就是我们一犬六人哈，我们会到家属希望看让我们去查看的地方，他是希望带我们到沙卡当的瀑布，也是就是在大水管崩壁的后面，那边的话他说也许有就是。他家属可能会到那边去欣赏风景啊，所以希望我们过去查看。然后还有就是第二崩壁，我们也会在那边再重新搜索，让犬只啊，还有我们人员直接在现场直接再搜寻一遍。是的，这是今天大概的我们的任务。好，特搜队一早跟这个新加坡夫妇的家属呢是会谈了超过半个小时，而在里头呢也跟家属是一一的来厘清各项的事证，并且呢是根据这个新加坡夫妇最后的身影的影片来推判呢，今天的搜救重点呢将会在步道1.8公里处的大水管崩壁，以及这个步道的0.5公里处，因为根据当时的影片推判呢，不管是继续往步道往前走或是往后走呢，非常有可能就在1.8公里跟0.5公里处这两个地点，因此呢这两个地点将会是今天搜救的最大重点。而此外呢，这个新加坡夫妇的家属呢也表示说，因为这个步道的大约2公里处呢是有一个热门景点是沙卡当瀑布，所以因此呢也希望把这边列为今天搜救重点，所以因此呢今天搜救队都会将这几个点呢列为重要的一个搜救区域，希望能尽快的找到两人。